请开始。我叫林静，然后今天我们要介绍的是生命，叫做因为这过好几年了，所以想拍，所以就出来造成合适，所以这个门可以打开，然后这个也可以打开，变成一个浴室。这是他的院子吗？我们来看看他们里面吧。我们转过来了，这个哇，里面呐、我还得放东西，所以不用紧张。好，里面有吊床耶，吊床那是我身上。然后还有，等一下你会放进去的东西，我会放对不对？进去的是这个桌子，好很，可爱吧？嗯，放这里。好，然后还有椅子，是还有刚才我们整理出来的知，道好，你先排好，你先把它排好，四个椅子，嗯，放这里。还有一些零件，对不对？好，你把它摆好，我觉得刚才那个好好看哦，这里那个小椅子，对不对？然好，后还有一个儿童椅，好，摆外面也可以，儿童对椅，摆外面好了，因为外面比较亮。这样也可以看得到。好，可以。好，其他的那个小公仔也还有一个东西哦，我记得是在这里，楼梯梯，子，梯子，而且要放这里，不然怎么上去？好的。爸爸那时候说要粘起来。不要不要啊，没关系啦，就先放着啊。我刚刚看到你有一个小厨房排得很好耶，这个是什么小家具？我直接过来拍就好了。家具。这个上面是小猫猫扭蛋的吗？对，那是扭到的啊，这个是烤箱可以打开，烤箱然后这是小 baby 玩的，哦，然后就是玩这里有沙池东西的。，这里有东西，这里对对，然后好可爱呀、还有小狗狗娃娃有，个东西，那是什么呢？这个，这是什么？这个，哦，烤箱里面的吗？对，好，然后那还有小兔子呢？还有饼干，小兔子可以给它去睡吊床吗？小兔子呢？好，来走。这个，哦，好 ，OK，好，谢谢你的这是分享。这是小兔子，啊，兔子要放哪里？兔子可以这样子，假装一下，这样子。嗯，好。那你等一下再帮我们全部摆好，我们再照一张相，好不好？然后还有一个东西是这个，是什么？我忘了跟大家说。哦，是个哦，就是它后院可以洗澡澡的。它真的可以脱掉，嗯，它真的可以脱掉，啊，我知道，那就是他玩沙池那一套，对不对？不是沙池，不是吗？这是森林家族。不是啊，它有一个就是拖车，然后有那个玩铲沙工具的那一组呢。没有，不是哦没有沙子，OK，好吧。那你要干嘛？要帮我洗脚脚？好的，谢谢你的分享。你看这里还有联盟头，还有联盟头。还真的有动。好的。OK，谢谢你的分享。